一杯用热水慢冲的咖啡，一本能细嚼慢咽的好书。欢迎再度回到文字的宇宙，书籍的银河，情次元星云。我天哪，我2年没念这个开场白了。在这个久违的影片系列，我会以不一样的方式带大家走进轻文学的世界，做做不像样的书评。这一回，我来回数天跑了许多咖啡店，品尝了香气各不相同的咖啡，度过了风味各异的小时光。而要说哪本书与咖啡最对味？我想就是这套《咖啡馆推理事件簿》了。我是雅思源，让我们一同享用馥郁的咖啡香，进入黑白文字所架构的京都一角吧。开始之前，先进一段大家又可以疯狂买书的快乐工商环节。本期节目由布瓦克电子书赞助播出。在进入咖啡馆的种种谜题之前，当然要来让大家知道一下同作者冈崎琢磨的新作《下北泽摇滚推理事件簿》将于3月3日首卖发布。再怎么微小的声音，都要仔细倾听。延续日常推理的轻松与多变，回归冈崎老师除了写作外的另一个熟悉领域，也就是青春摇滚的音乐纪事。并在充满音乐小知识的轻推理中解开一道道乐手与舞台的谜团纠葛。买停出版新刊《下北泽摇滚推理事件簿》，3月3日起至4月3日止，只要在 Booker 购买本书，就享88折首卖优惠与独家书价赠品。同步3月1日和33日还有全款75折满1000折百的活动。前作《咖啡馆推理事件簿》1到6套书也都有限时折扣哦。买到就是你赚到！我的脸书也有举办冈崎琢磨亲笔亲笔版的抽奖，赶快点击影片下方的链接们，不要错过。回到咖啡馆这个系列，所谓的好咖啡，即使我噩梦般漆黑，如地狱般滚烫，如天使般纯粹，同时如恋爱般甘甜。作者在这部小说中时不时就会用塔列兰这位法国伯爵所谈过的这句至理名言，而这也是本作主舞台定名的由来。由冈崎琢磨撰写，麦田出版，十二卡巴绘制各自封面，并由林文林担任译者的咖啡馆推理事件簿系列，从2012年发行至今，共计6册，是热销突破2,100,000册的出色作品。那它是哪里特别的呢？事先声明啊，我其实不是一个很会品味咖啡的人啊。到现在我自己在家泡咖啡都还是要加糖加奶，而且是用3合1咖啡粉泡的。影片开头看到那杯绿挂包只是假象，看看这甜蜜的综合粉粉是多么的可爱。不过我喜欢喝咖啡，常跑咖啡店工作看书也是确实。而本作所讲述的就是在京都巷弄深处塔列兰咖啡店中，少年、少女、老人与猫，与各形各色的客人所共度的轻推理日常。为了寻找理想中的咖啡，主角青山意外邂逅了塔列兰咖啡店的咖啡师切间美心，并终于找到了寻觅已久的味道。不过这还只是更多谜团与生活小插曲的开端。有着漆黑大眼、可爱短发身形的美心，头脑聪明，思路清晰，经常一边克拉克拉里磨着豆子，一边思索着种种谜题的答案。而青山也渐渐被他这样的人格魅力吸引，成了塔列兰的常客，并一同解决了多起客人所带来的事件。推理我相信大家都看多了，无论是攸关人命的犯罪推理，还是轻松和谐的校园推理，读起来都各有各的滋味。在街上逐渐明朗化的过程中，我们总是会禁不住沉浸其中，并与主角一同拼凑各式各样的线索，一步步接近我们所期盼又或是我们所害怕知道的结局。本书亦不例外，只是作者一直都坚定围绕着一个主题，那就是咖啡与京都。本作之所以独特，即是因为冈崎老师总是能在小说剧情推进的过程中，巧妙而不强迫地融入咖啡相关的专业知识，以及京都在地的各种历史地景文化。不仅仅是让我们读到这几段文字，更使其成为故事的一份子。缺少他们，故事就会缺了一块拼图。从烘豆、磨豆到咖啡粉的填压、冲煮，以及各种不同直系咖啡的制法，就算是对咖啡没什么专业经验或尝试，只是单纯爱闻咖啡香的我，都不由得在阅读的过程中对咖啡师这个职业肃然起敬。更同时因为古色古香的城市所带来的魅力，萌生了意游京都的念头。毕竟书中的咖啡师女主角是这么的可爱聪慧，怎么会不让人喜爱呢？要是哪天在现实中也能遇到就好了呢。而在推理的层面，老实说，我个人而言，在大
概前两次有时候会抓不太到他的思路。说简单一点，就是在阅读过程中，美心咖啡师每次的这个谜题磨得非常完美，总会给我一种虽然推理导出的答案确实合情合理，但前面却好像没有埋下该有的线索，从而使最终的解答过程通常偏向于咖啡师的一面之词。不过这在作者于第三次开始尝试长篇事件推理后就大幅改善，一直到后面的短篇长篇相互的接续穿插，以及由众多支线所衬托的主线进展，甚至到了后头已经能善加利用叙述性轨迹来欺骗读者，达到突如其来的爆发张力与趣味性。像我很有印象的第四册中，钢琴老师以多个短篇多个视角的故事带出了纵贯整册高超的误导效果，让人看到章节最后一页都禁不住目瞪口呆。原以为现在进行的是男主角的视角，却没想到自己是透过猫的眼睛看世界。原本先入为主故事中的女主人公是个年轻大学生，却想不到已经是位年过四十的人妻。作者的笔法越加熟练，小说也就越发好看了起来。然而咖啡馆推理事件部的独特，不只是因为咖啡，不只是因为京都日常大小事的推理，不只是因为深藏不露的秘密与诡计，更是在于恋情纠葛上的描写以及使用过去的精妙。无论愿不愿意，随着时光流逝，变化都会造访。在塔列良咖啡店里，时间的流动是缓慢的，是放松的，是愉悦且舒服的。但有时候，当复杂而细腻的情感在窗上偷偷开了个小洞，洒落咖啡香肆意的吧台，让人与人之间空气的流向变得难以预测，气氛也会随着咖啡师黑咖啡般的苦笑变得粘稠。包括青山与美心在内，所有曾踏了一脚进入这间咖啡店的人，都各有各不可告人的秘密或千变万化的过往如今，而来电的客人或是男女主角的亲人熟人所拥有的烦恼谜题，在无数的追本溯源后，往往会在推理中发现这些事件、这些回忆、这些痛苦，以及强颜欢笑底下所浮现的苦涩味，皆与面对他人的情感有关。就好比一杯上好的咖啡，是从咖啡粉与专业咖啡师的巧手冲泡而来；咖啡粉则是从深浅不同的烘焙与研磨而来；咖啡豆则来自于世界各地挺立于土地上吸收时间精华的咖啡树。一个人现在所会有的言行以及他的个性，亦都是来自于幼年或过去所经历的美好昔日与破碎阴影，让回忆一点一滴落入咖啡壶中，混合着苦味、甜香、热气与最一开始所使用的原料，累积成了现在的个人。美心起初进入塔列兰工作时，是个健谈、爱与客人交流的店员，但却因为使他心里蒙上阴影的事变，导致他日后变得沉默寡言，恐惧与男性有深度的交谈。直到青山的造访，他那温柔而直率又少根筋的个性，才逐渐突破了美心的心房，轻柔而缓慢地磨断了那被过去束缚的丝线，达到有达以上恋人未满的舒适关系，也更促使他们在日后解决谜团时，都不仅仅能窥见繁复情感之下深埋的秘密，更会使这段推理探索的过程反映到他们自己身上，并进一步加深两人关系。无论一路走来的人生是寂寞、失落、安逸还是幸福，对书中的任何人物来说，没有人是有办法独自活下去的。这里并不是指技术能力上或经济上无法自理，而是只要活着就不可能不去影响别人，或是不被谁所影响。就如同前面所提过的，人啊，是感情用事的麻烦生物，我们都渴望有个顺遂理想的人生，一生之中都尽了全力想获得幸福，但有时候生活脱离正轨，感情变得扭曲，或许并非在一开始就走错了路，而是在漫长人生的某一个瞬间，因为某人，因为某事，使得自己的内心一个不注意，感到软弱，感到自责，感到困惑，于是看出去的世界变得混乱，流泻的情绪变得怪异，直到意识到时，可能就依然无法挽回。所以才说，人无法独自活下去，世界的变化并不会问你意愿，一生的路途上必定有人影响。这也是为何我们才会去影响别人，并且需要靠着被他人影响来获得些许的救赎、原谅，重新整理自己的情感与思绪，推开闭锁的门扉，摆脱过往故人的枷锁，再次得到面对未来的自信。咖啡馆推理事件簿就是这么一个不断推敲、打磨、冲泡着情感，将漆黑而滚烫的咖啡化为纯粹而甘甜的幸福的物语集。希望自己也可以在咖啡杯中注入纯粹的爱。
以上的影片就到这边，有没有哪间咖啡店或是哪本书同样能让你度过一个悠闲的下午呢？都欢迎在留言区一同分享。另外，我去年出版三部的《沉沙追忆》小说系列，有在第十四届巴哈姆特游戏动漫大赏的候选名单中，欢迎大家至活动网页动漫类国产自制的分区寻找《沉沙》并投票支持，也不要忘记其他众多创作者的优秀作品哦。喜欢的话，别忘记订阅支持我的频道，而且社群以追踪更多的 ACG 内容与创作，也可以多多用浅钱支持底下的小说与会员制。这些帮助对我来说意义重大。那么就这样，常说故事，好好生活。我是亚次元，我们下回再见。